你们说我把这五个拼在家里了，火箭队会来我家找他们吗？我又买了套大积木，你们没见过的那种，神奇宝贝的，还是个多肉盆栽的。你们是不是都喜欢皮卡丘呀？我不一样，我也喜欢胖丁。那就从他开始，每个都是不同的多肉植物，粉粉嫩嫩，谁不喜欢？拼好了小胖丁，底座都是一样的，真的很简单。皮卡丘，得心应手。仙人掌、妙蛙种子、小火龙好乖、喷火龙天天喷小智好可怜，拼好了，最后一个了，这个是戴墨镜的老大，杰尼龟。我拼完了，你们看看，是个永生盆栽啊，就是在上面写一点甜言蜜语送人，太合适了。现在这个是我自己拼的，没别的，就是好看。